位投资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股市大有为啊。那今天的盘市呢，其实最近的盘市都一样啊。我在这几天跟大家讲说，大盘现在就是在整理震荡换手的这个阶段了、啊。今天还是一样量缩小涨啊，大家看到涨19点，成交量3500亿啊。那这个行情呢，开高涨了136点压回，很多人不会做，或者很多人觉得啊，这个就是压力，那没关系，你觉得是压力吧？但是大家可以看到这一波有没有出现大幅的震荡？没有出现大幅震荡，它就是量缩基金涨，代表什么？很多人都说它反弹没有量啊，所以这是反弹，所以它接下来一定要打第二只脚。那我就你认为要打第二只脚，那你就等吧，你就等继续等第二只脚吧。但是呢，你要看它是怎么下杀的，它是突发性的一个下杀嘛？是啊。那它有没有带动整个什么停损机制？有啊，有没有把这个融资换成现股？有没有把融资全部把它砍掉的？有啊，有人有没有加码在底部的？有啊，所以它这已经呈现什么？呈现一个筹码集中的状态了，这该清的你们自己清掉了。所以这个时候反弹需不需要成交量？不需要哎、欸，跟你们想象的空头行情不一样。这目前还不是空头行情，所以一样是反弹没有量，但是你不能这么去解读啊。那如果认为这是空头行情的话，那当然可以这么解读啊。但是我要跟各位讲一句话，就是这大盘也没什么好解的、啊，还有什么好解的呢？我说不用解就不要看了，是不是？重点是在侧标啊，侧标，机器人该涨都涨了，那你还在看机器人？明天就机器人大涨，工具机大涨了。那很多人讲说啊，这个就是利多出尽啊。我跟你讲，不是利多出尽啊，是现在没有成交量，它很多股票本来还要再继续涨的，现在涨不动。所以呢，你看明后天啊，它有没有机会再炒作一次，再往上拉嘛？那补涨的也没跟上嘛？这主要是哪里？主要是成交量的问题，主要是市场有没有捧场的问题。它现在出不了货，你认为它会跌吗？但是它现在再去投入的话，它如果没有一个利多刺激，它再去投入，再去买补涨的股票，涨不动啊。所以我说该涨的都涨了，哦，暂时你不要去看看这个机器人这一块了，啊，今天盘就很简单嘛，这一路行情就震荡换手，金金涨，续攻创新高啊，接下来就要创新高的，这个啊，24.16算什么高点？不是高点呢、啊，它怎么下来的？是怎么样？是整个多头趋势结束了吗？不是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现在量缩上涨了。我跟你讲，这个大家都在等第二只脚，第二只脚都在等嘛。你越等了，我跟你讲，等到是吧？这边我之前跟大家讲是什么？15号说这个是支撑啊，对不对？你左右为难嘛，是要空还是要做多？你不知道嘛，所以你干脆就观望嘛，是不是？啊，我说这是支撑嘛。好，那如果站上了呢？这个站上一定是带量，带量一定是有利多嘛。对，这是一个合乎逻辑的嘛，你没有利多，它是不会有刺激市场的恐慌性的什么追价。怎么叫恐慌性追价？就是空手的嘛，空手的恐慌啦，这一旦站上的话，整个趋势又扭转啦，扭转的话，那至少还有一段，对不对？还有2000点可以赚啦、啊、哦，到这边还有1000多点，2000点还可以赚啦、啊、所以会有恐慌性的。而且在这个时候，大家看到在这个时候还有很多股票在低档啊，所以因为恐慌性的追价嘛，就这么简单，好不好？大盘就这么简单。你再来看大盘没有成交量，它现在只能靠什么？看中小型股在涨，然后呢，这些老 AI 呢，因为我跟你讲过了，大家都是喜欢把这股票换成有这个什么啊 ETF 的啊，投信在买的、啊，自营商在买的、啊，然后有这个利多消息的 啊有那个营收 EPS 好的啊，你一定是换到这些股票嘛？你这些人都换到这些股票了，那这些股票还会涨吗？会涨得比较慢嘛？好了，所以从7月15号已经跟你讲过这行情。我从一开始跟你讲，对不对？要设计组织比较转空了，然后呢，破线了嘛，终于破线，有没有转空？有破线了嘛，对不对？我说了这个8月5号的时候，我说财富无差别缩水，将来就会有差别暴增。这意思是说什么呢？就是大家都一起跌，但是你跌的时候，有的人跌的少，有人跌的多，不管，那就是我们当作大家一起跌嘛。可是涨上来的时候，你看成交量一直缩，有人就一直敢买，有人一直买对。敢买还敢对，就像我一样嘛，敢买还敢买对，那你不敢买，然后又看错，不是说你买错股票，而是你不敢进场，就是看错了嘛。所以现在财富是不是有差别的上涨？我是8月5号跟你讲了嘛，你到今天量缩你就知道了嘛。为什么会出现这样？今天量缩就很明显了嘛。然后我说什么？8月7号说什么？量小非弱势啊。当时在哪里啊？当时连缺口都没补，无胆不报复，不信嘛，对不对？中小型股是不是当道？
全指股是不是不行了、啊、然后这个行情就是吊盘而已嘛。那所以等到这个缺口补完以后拿来逼迫，好了，这个不用再讲，你自己回看好了，我这个网络上都有重播大盘啊，大盘我这网络上都有重播，我讲太多了没有意思啊。哎，那重点是什么？哎，最近有很多消息出来的时候你要注意啊，就是我们现在在谈这个降息的问题啊，就因为美国降息，美国现在是通膨高嘛，但也是高血压嘛，然后很多国家呢，因为你美元强势，然后呢你收刮全市场的货币的时候，那很多国家就变低血压了，低血糖啊，无力啊，没有资金外流嘛，低血糖无力，经济无力嘛。那美国的高血压你看变成很极端，对不对？它所有的政策它其实已经变成一个什么紧箍咒了，它是降也不是，再加也不行啊。好，那这一次呢、这一次我可以跟各位讲啊，FED 官员放歌考虑降息时机到了。在过去几次我都跟你讲说他不太可能马上降息，对不对？我说这个他们在中美博弈的情况之下，我就是要让你美这个中国大陆这个地方啊缺钱缺资金，对不对？可是呢在缺了半天呢也没把你搞死，然后搞到自己通货膨胀，所以这次有可能会降息啊、哦、这次有可能降息。为什么呢？你看今天新台币强升直逼31元，而且不是只有新台币哦，我现在离岸人民币我是没有抓图啊。离岸人民币是从七月底直接暴升，所以从新台币跟离岸人民币的暴升来看的话，其实汇率啊，你要记得汇率啊，你不用听官员讲什么，你看汇率的变化就知道了，你看汇率的变化就知道了。哦，我写太高了是不是？哦，看得到吗？看不到哈。所以你看到新台币强升，离岸人民币强升暴升啊，你看到汇率就知道它会不会，对不对？它会不会降息？所以你看报纸没有用，说啊，它要降息了，啊又不降，要降息又不用。你看利率很稳定的时候，你就知道它就虚晃一招嘛，测试市场的这个水温嘛。那如果说是呢，实际上资金在移动哦，国际资金在移动哦。因为国际资金是找寻最什么对它最有利的位置啊。你看那个美元一升的话，直接都跑去抢美债了嘛。对不对？然后有可能会降息，赶快再去加最后一注的美债嘛，因为接下来美债的利率就会变低了嘛。那接下来它的资金就会往四处移动了嘛。所以你看汇率是最实在的啊、哦，所以说你看报纸啊，你要记得要看报纸，要看到重点。我是只看呢，哎，好像要升息，好像降息，哎，怎么不叫他等？那我等九月好了，你就继续等啊，你就继续等啊。现在22,500到23,000都快要过了，22,400嘛，算22,500嘛，要再500点就23,000了，那直接破了就站上了。那九月呢？九月说不定就已经到26,000了，对不对？啊，你就继续等嘛。所以你看消息，你不能去看啊，他有些外资讲话，他说我看多少看多少，然后都不动，哎，那时候你要先知先觉啊。啊，先知先觉。好、哦，那这段行情的股票呢？我相信这个反弹这段行情的股票，我也给大家很多很大的一个交代了。就是说，在这段行情，我跟你讲说，你平常我们要在做多头的时候，最好是什么？最好能赚5成到1倍嘛，对不对？最好赚5成到1倍啊。那至少嘛，6-7成也好嘛。30%是小目标嘛，可是这次的反弹呢，很多人就会担心啊，这怎么会不会赚不到？我告诉你，30%照样是小目标，30%照样是小目标。这个其实到现在啊，到今天已经到了22,500左右了。那很多股票它已经涨势到一定的阶段了，我们应该是谈下一个风口嘛，对不对？我待会跟大家谈下一个风口。所以我跟你讲这些有意义吗？因为旺时涨了快60%，对，到最高点涨了快60%，有意义吗？对不对？那重点是你在当时有没有听我讲？你要现在回想一下，当时有没有听我讲？我当时跟你讲的时候，这是23号的时候嘛，对不对？然后直接跳空开高，我说今天捡到算你赚到。你说什么叫赚到？啊，我说叫做量阶段。什么叫做量阶段？成交量不够，所以呢，他暂时怎么样？暂时不用担心，他在做量而已。你不信嘛？啊，买了又跌，大盘也不好。啊，直接出掉，一出掉就上去了，一出掉就上去了。所以这个时候你要想说，我过去跟你讲过什么，有没有实现？我每一步每一步的这个节奏有没有抓对？这才是你要的。而且讲过去绩效有什么好讲的了？都过去了嘛，打买你也不敢买啊。我说主力说法你也不敢买啊。今天呢，今天在涨啊，一个吊盘又在涨啊。
35%，是不是小目标？重点是你敢不敢？当时你敢不敢买嘛？当时你敢不敢买嘛？拉回量说，你又说没量，对不对？我说可以买的时候，你说爆量，哇，突然爆一个大量，啊，量说你也不敢买，那到底怎样才敢买？那我跟你讲说，这是重点，重点是什么？底部有人锁码，你不用问涨到哪里去。短线的震荡有意义吗？没有什么太大意义耶，啊，那这绩效什么好讲的？没有什么好讲的 啊会有，你说的，你又说你不用讲，然后一直讲，我就告诉你，你一定要去想过去我怎么跟你讲的，这个涨幅已经过去了，你没有买就没有买了，你不用再问我，在群里面问我会有可不可以买，你不要问我说天虹可不可以买，问我达麦可不可以再追啊，哦，那个罗森现在是不是要卖了？你等我消息好不好？你等我消息好不好？今天会有是不是在继续涨？是不是小目标已经达成了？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说你在跌破20000的时候，跌破20000的时候，你听我的，你现在财富是不是出现很大的一个转变？对不对？本来是负的，现在基本上是翻正的，也不用30%、40%，也不用翻倍，30%、40%就可以了。那今天呢，哇，突然拉一个尾盘，我跟你讲这个，我跟你讲索马股就是这样子，我说你当时我跟你讲说你看它不起，你会高攀不起，直接拉尾盘，对不对？我说什么，有人资金到位了嘛，有人资金到位就直接拉。16号我还跟你讲说你去看看是谁帮我们抬轿，我现在不方便讲嘛。19号再继续涨，昨天再继续涨，你想说这种盘啊，成交量没有放大，对不对？成交量没有放大，它可以开什么？开两高盘，而且是一个弱势的两高盘，然后拉回不到什么？拉回不到平盘，直接再冲高。那你觉得这个是有人在做的，还是说一般的散户在玩的？这你就看得懂了吧？我在跟你讲什么？我讲说现在就是要做索马股，因为这个大盘已经杀这么低了，很多股票都杀到什么？杀到见股了，所以很多的筹码都是被人家收走的，你不信吗？对不对？你不信嘛？那我说这个电力大怪兽，我说蓄势，利益已经分配到位了，该处理的都处理好，能低阶就不要追高。有没有还给你一个很可爱的大怪兽毛怪啊？蓄势，不信嘛？我说扫描就是你的，对不对？今天我们正式起涨，一根十字线。你每天都可以买，当然今天也可以买，所以这种电力它已经是什么？这个你说 AI 啊 ，AI 它有一个什么？我们讲说叫做这个算力、数据，还有算法，这些啊，晶片你知道吗？对不对？晶片你知道吗？全市场都缺晶片，不管是辉达、台积电，都现在都出不来，是不是？价高者居，对不对？居高不下。那再来是呢，用电嘛。接下来算力啊，现在只是初阶的算力啊。我告诉你，接下来的算力它这样子走的话，电费是这样子走的，电力要这样走。如果是像美国或者说大陆一样，它的那个强国啊，他们算力啊一路提高，它的电力会不断的增加。所以接下来的 AI 啊，它是分两极化啊。就是说中美两个大国才拥有 AI 的数据权、算法算力权哦，其他国家是吃不到的，因为有些国家它光是电力就把它的 GDP 就吃光了，它可以把全国的 GDP 给吃掉了，它的电费哦。所以电力重不重要？重要嘛。所以我跟你讲说，当时很多人在跟你讲说，那现在台湾有没有缺电？有缺电嘛？有缺电嘛？对不对？一直跟你讲有缺电嘛，啊，那缺电以后呢？缺电以后，我上次跟你讲说什么？该处理的都处理好了嘛？处理什么？你自己看社会新闻，该处理我就不方便讲了嘛。两个台南帮的被处理掉了，啊，就交换嘛，对不对？你要不让我过啊？你看这种太阳能、绿能的，之前是前朝的嘛，虽然是同一个党的，但也是属于前朝的嘛，对不对？你不让我过，你不让我好过，我也不让你好过嘛。所以该处理都处理好了嘛。所以接下来电力就会让它顺利过关嘛。
讲了说，你是不是觉得，看这跟基本面有什么关系？我想股票哈，跟基本面有关系的股票真的不多，会涨的、会飙的，都跟基本面没有什么太大关系，懂意思吧？好，所以这不是重点哦。那云豹能源，我跟你讲，后面还会再涨哦，后面还会再涨哦，该处理都处理好了，你不要看它现在才多少钱，200多块，最高要300多块啊，后面还有大涨的机会啊，300再翻倍也不是很难的事情了。我要接下来到年底啊，所以你现在价格没有翻倍，到年底你来找我。这个年底你来找我，跟你讲，该处理都处理好了，听懂了没有？哎，他是什么？他那个带了七亿多啊，他从那个星光，他从那个星光那边带了7亿多啊。你接下来有没有卡住了？今天要不要给他松绑？啊，要不要给他松绑？哎，没有那张我没带，是不是？我只带那个什么，他们的丑闻什么的，啊，不要带这个。他那个把他卡住了，然后接下来要不要松绑？要松绑。那这才不是最重要，重要是什么？下一个风口是什么？我之前跟你讲过了，360行，行行要 AI， 行行要 AI。那第二座护国神山是在哪里？不是机器人哦。我知道机器人它很强，我知道机器人产业。我之前跟你讲说，机器人它的产业怎么样？它的包罗万象，它是什么？它是一个仅次于 AI 伺服器啊，什么 AIPC 不管，它的产业链是非常大的。啊，族群非常广的，一旦开始动起来的话，是整个产业包括穿产股都在动，所以呢，它会带动一波涨势，没有问题。但是，一档股票这些啊，这些你都耳熟能详，而且它的股本都比较高的，股本比较大的，那真正的啊，会飙的，会飙翻天的，在这边呢、啊。AI 一旦出来的时候，这智慧医疗会先出来，会先飙，啊，这会先飙啊。AI 的下一个风口，我想所有的 AI 啊，所有 AI 直接对人类有巨大帮助的，就是生技医疗。第一个，新药研发测试模型；第二个，病例整合学习分析；还有长照监控管理，这是直接对人类有益的、啊。你说这个 AI 出来以后啊，带着 AI 手机、AI PC、AI 电竞什么的，那是娱乐型的，它对人类的进步没有什么太大帮助啊。就 A 生技医疗，所以你会看到，我跟你讲说，我刚刚讲说这个算力的问题啊，算力的问题。那现在呢，我就直接跟你讲说这个病例啊，就简单的病例好了，你也不用跟我讲说啊 ，AI 讲到多神啊，远距，就是我们讲说远距的这个医疗啊，病例一个医生啊，一个医生一天的问诊啊，你一天20个好，一天50个好了，你一年才多少个？啊，我给你算10000个好了，一年10000个病例病人啊。那 AI 呢？一年它一次不是一年哦，一次啊1000万个病例，它去交叉比对，比对什么？比对出医疗方案嘛。1000万个去比对，所以说接下来的这个医院呢，做最简单的数据分析就好了。所以在医疗上面它可以直接用上，而且价钱不贵的，直接做大量的学习模型去学习去训练的时候，你就会看到它接下来什么，它接下来的这个商机有多大。我说是最简单的，还有新药的，新药你不能说每次，你看现在所有的，接下来你要注意一件事情，这个医疗方面是最什么，最我们讲最自私的，你说这个大数据开放啊，谁有数据谁什么，有得数据得天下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对不起啊，这些数据都是私有的，你抖音的我 Meta 拿不到，对不对？你 IG 的我也摸不到，是不是？你 Facebook 的，你这都是 各有各的数据，各有各的模型去分析的，所以是公司对公司、企业对企业、国家对国家的，是非常私有化的一个数据。同一个数据拿到他面，就是我的数据给各个行业，它是完全不同的解读的。你说你知道接下来的商机有多大？这些数据是买不到的。这些数据必须要自己去整理的，自己要去清洗的，自己要去处理过的，不是不干不净的广告讯息拿出来是没有用的、啊、所以我今天时间的关系，我只能跟你讲到这边、啊、所以说在比对，就是说在这个医疗上面、啊、在医疗上面它是最直接用到的，这个数据是直接用到的，所以接下来很快的应用，你不要说什么远距医疗啊，什么电子啊 AI 开刀缝线啊，你先不要谈那个，你今天不要谈什么这个远端遥控的啊！我今天台北的主治医生去看高雄的病人啊，我用这个 AI 用远程的去监控的啊，用 monitor 去监控的，先不要谈那些，
就光是这个病例整理，光是这个数据，我们讲说这个医疗比对风险去比对的时候，你光是这医院它是提高什么？提高它的一个治愈力，甚至新药的测试、初期的什么病理测试，它就可以怎么样？可以提供有效的过去的数据。啊，有些孕妇取得不易，你不能每次都拿孕妇来做实验嘛？那过去的数据呢？还有过去很多种病啊，很多这种病例是怎么样？不是每你想找就有的啊？你要去做什么？去训练去学习。好，所以下一个风口呢，我跟你讲，这只股票我就当做这只股票我当做来交朋友的啦。这只股票我想这只股票没有飙到这个没有飙到年底你还找我，我这张股票当做做朋友的，你不要说啊这个先试试看啊，然后你再参加会员，不用，这张股票你就拿去，我们就当做交朋友，然后直接飙到年底。为什么？人家都已经开始在做了，然后筹码也在吃了，哦，这我跟你讲，这个是先标，你不要管他做什么，啊，就绝对不是跟你讲说，我跟你讲的新药，哦，今天没有时间了，你接下来看啊，你过去看的新药那个什么，生技一定看啊，新药拿到专利什么，我告诉你一个，你现在过去要炒专利都是骗人的，你知道吗？你拿到这个医药的专利了啊，你证明你这个药有用了，有效了，但你呢下一个拿到商品的药证的时候，你拿不到。要不然拿到以后你卖不掉，你只能去转卖专利。所以呢，很多拿到专利的药，那些药厂是不是涨一波就跌完了？涨一波就跌完了。所以那个不是真正的专利，你知道吗？那不是真正的专利，它只是绕一个专利而已啊，绕过你的专利，同样的，然后效果可能不太一样，副作用不太一样的药，人家不见得要用你的。那你下次人家跟你说哪个公司啊要专利要上了，你要小心了。这支才是最强的。这支生技医疗才是最强的。好，我们先进一段广告，下个阶段再回来讲。迈向两万点新时代，八八八惊喜价大步向前走，让您金融年一路赚到底。迈向两万点新时代，八八八惊喜价大步向前走，让您金融年一路赚到底。惊喜专线02-8511-3366，8511-3366。这条路是孤独的，投资这条道路是辛苦的。静心思考，20年来坚守专业与热忱似乎不够，总想着能为投资者多做些什么。你们就是我们的支柱，你们就是我们的动力，用心去关心每一个股市投资者。鼎业投顾全心照顾，02-8511-3366。Ladies and gentlemen， 频道一百 K 不到五秒钟，办事一出门我就看到阿妈要去拜拜，阿伯要去买菜，超跑油门我也只能轻轻的踩。学校附近五音拉郎，医院周边五老寡郎，人车拥挤处五探假郎，五号字行啊靠五单处来郎，整条路拢赶郎。特定区域小心，减速随停，让爱随行。好，欢迎回到现场。我跟你讲，这个行情呢，电力会涨，电力股相对的一些个股会涨，那是注定的。接下来的用电量本来就会很大，那他们在吵来吵去呢，你不要管他们吵什么，接下来他们一定会怎么样？一定会有一个同党的嘛，同党的、啊，你懂意思吗？所以那个问题一定会解决掉了。后面那个云豹能源，他占了这么大的地，带来那么多的钱，后面一定要让他过的。那你要以后出事也下一任的事情啊，不管，反正这个、啊、这档股票，我跟你讲，这档股票到年底，飙到年底，你信不信随便你。
你不信你来找我，会飙到年底，会涨多少呢？你不要问，你在我群里面问，我这边不方便告诉你。重点是你敢不敢买嘛？你要不要赚嘛？你想知道它会赚到的，会涨几倍？你想要知道它会涨几倍啊？你在我群里面，你加入群组，我告诉你，我可以告诉你啊。没有到年底，没有到，你来找我。那你买那一张两张的，你就不要不好意思，你还好意思找我啊？你如果说你重压的啊，年底没有超过一倍两倍的话，你来找我啊，你来找我。我想明天我再好好再讲这只股票啊。现在是数据为王啊，这是生技医疗的第一标啊，全新应用大爆发了。那今天已经看到很多这个生技股上来，那些你都不要去管它啊。不是说他们现在涨得不漂亮，不是说今天我没有买，因为我没有看好它。它后面会涨，很多生技股会涨，很多生技股是趁势投机的股票，但是有些股票会连续上涨的。就重点在哪里？应用已经开始了，而你不知道，而他们筹码已经开始在逐步的收走了。这个时候你还不进场，后面，这两天还有机会了。后面就算不算是追高啊，你也不敢买。所以这两天你一定要赶快上车，来，把握这个机会，明天跟着我一起进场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